一年一度的走中奖又来喽，好多知名 YouTuber 都盛装出席，其中才刚在金钟奖以超狂开场影片大获好评的阿汉，就来为大家揭晓深啃猪脚的内幕啦。我当下吃的心情是，我觉得我不能输吴康仁，因为吴康仁那个就吃米嘛，可是你知道如果我吃米就逊了，我就要吃一个更猛更恶心的，因为我的导演他就叫我说你给我啃猪脚，然后我就跟他为了这个猪脚的事情吵了很久，但我最后还是吃了，然后我是用苹果西打漱口的，我发现但发生很多次，我每次都很不爽。而且这样很难突破，你像下次只能再吃牛腿才可以突破。我不知道，反正如果有机会，当然愿意玩一玩。除此之外，现场还有超多女神狂秀身材比美，弟妹更是难得炸出上围，被问到和男友的婚事进度，她整个害羞了。没有这个，我觉得就再说啦，因为我毕竟还年轻，我觉得。太早了。这两个现在感情状况怎么样？我们可以用一个动作就来说我们现在的感情状况。可以啊，看我们有没有这个默契。好，你要有默契啊。这是不懂装，我啷知啊？好，一二三。完了！很快用爱了，一样意思。阿妹。有这个计划，但还要等时机啊，自己搞啊，对，处理起来。而另一边，激进全裸的强强则是自曝在国外度假时，一样是魅力全开。有两个男人和我打架，把我脚趾甲都给掀起来看。Yeah. 我脚趾甲都被掀起来，因为两个男人为我打架。对啊，人家夜店才刚开两个礼拜，看我怎么办？争夺我呀！哎，我脚被他们踩到啊！没有啊，因为一个秃头了，红发，他大概27、28吧。就有错就不理他了。他说你是不是知道我的真实年龄比你小，所以你不想跟我做朋友？其实我心里想说没有，因为我觉得你是秃头，所以我就没办法跟他。我还是比较注重我自己看得顺眼的，我是看感觉的动物。人家还是有挑的。